兄弟们，飞机头怪物竟再次出现了。据小杰透露的消息，他目前就藏在这条野河里。看来我们的寻宝计划又要开始了。我把寻宝器丢进了河里，不一会，寻宝器便给了我反应。我立刻把寻宝器拉了上来，居然是一个氧气瓶。看来已经有探险家来过这里了，事情有些不妙。紧接着，我便开启了第二次打捞。这次寻宝器很不给力，居然什么东西都没有打捞到。我再次把寻宝器丢进了野河里。第三次打捞开始了，希望这次能获得不错的宝贝。这次我从水里打捞到了飞机头怪物的旋转小风扇，这个东西可是飞机头怪物的重要零件之一。看来河里应该还有更重要的宝贝。第四次打捞开始了，我预感危险马上来临。果然，天上出现了一个飞机头怪物，好在他并没有发现我。这次我从水里打捞到了一个铁疙瘩，好像是一个鱼雷。打捞到这个东西一定要上交，这个东西非常危险。第五次打捞开始了，就在这时，飞机头怪物再次出现，他似乎不想让我在这里寻宝。看来河里果然藏着一个飞机头怪物。我把寻宝器从河里拉了出来，居然是一个铁管子，看样子并没有什么用。最后一次打捞开始了，我把寻宝器丢了野河中，寻宝器再次给了我反应，但无论我如何用力，竟然都无法打捞它。我要通知小杰了，兄弟们，下期见。